火灾、洪水、地震、雪崩。你见过在一些重大灾难面前永远都冲在第一线的犬种吗？你知道吗？虽然在生活当中有些犬种非常凶猛，甚至还会经常伤人，但也不可否认，迄今为止，在所有被人类所驯化的动物当中，狗绝对算是拯救人类生命最多的一位。尤其是一些搜救犬种，它们不仅在一些天灾人祸面前永远冲在第一线，而且在生活当中用它们来缉毒、缉私、寻人、寻物，那可都要比现代的一些高科技还好用。只不过呢，搜救犬的工作并不是所有犬种都可以胜任的，在平常也很难看到。不过没关系，今天柴火就找到了世界上10个搜救能力最强的犬种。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些可以在关键时刻拯救我们人类的犬中英雄。好，我们先来看第一种，德国牧羊犬。德国牧羊犬简称德牧，因为它们的背部大都是黑色的，所以也有人叫它们黑背。我们可以看到，这种犬一般成年之后的肩高都可以达到65公分往上，体重都可以达到35公斤左右，属于是一种中大型犬。它们最典型的特点就是服从性强，嗅觉、听觉、视觉都比较出色，所以呢，在以前这种犬就是最常用的军警犬。而且在1战和2战期间，德国牧羊犬还都曾在战场之上立下过汗马功劳。那么随着战争的结束，它们也被慢慢的应用到了护卫、缉毒、防暴等等一些重要的岗位之上。当然，它们在搜救方面也表现得特别出色，尤其是在一些地震灾害的救援当中。比如这种犬最出名的一次救援事件，就是在2008年汶川地震的时候，有一只德国牧羊犬在连续14天的救援当中成功救出15人，可以说是非常的厉害。好，我们再来看第二种，马林诺斯犬。马林诺斯犬就是我们常说的马犬。我们可以看到，这种犬一般成年之后的肩高都可以达到60公分上下，体重都可以达到30公斤左右。它们最典型的特点就是耐力持久，弹跳力和速度都比较出色，所以在以前马犬就是最常用的猎犬。在野外，它们的捕猎能力可以说是非常的强劲，无论是天上飞的、地上跑的，还是水里游的，它们都能够将其轻松捕获。那么除此之外，更值得说的一点就是，马犬在野外建立条件反射的速度还非常快，而且它们还能够迅速的适应各种极端环境，所以呢，它们就经常会被安排一些非常危险的工作，比如国际维和、边境扫雷、一线缉毒和野外搜救。只不过呢，这种犬在没有经过训练之前是非常凶猛的，并且还很容易对人类发起攻击。但好在它们一旦经过训练，就可以很好的为我们人类服务。好，我们再来看第三种，拉布拉多犬。拉布拉多犬是世界上最受欢迎的犬种之一，一般这种犬成年之后的肩高都可以达到60公分，体重都可以达到34公斤左右。它们最典型的特点就是没有攻击性，智商高，服从性强。在以前，这种犬就是一种特别出色的巡回猎犬，经常帮助猎人捕猎和找路。那么之后，人们就慢慢的发现，在受过训练之后的拉布拉多能够在复杂的环境中准确的辨别气味和声音，甚至还可以在光线特别暗的环境当中协助人类工作，所以慢慢的他们就被安排到了导盲、军警和搜救等等重要的岗位之上。尤其是搜救，根据不完全统计，有史以来拉布拉多所搜救的人类至少也有上千位。比如最出名的一次就是2017年9月，墨西哥中部发生7.1级惨烈地震，当时因为地震导致现代科技手段受限，所以呢，救援人员就带了几只拉布拉多，前后共计搜救出200多人。